黄姓男子骑机车载着女朋友回家，过了三个小时再度出门，两个人却被发现沉尸在田边。死者原本是往北上的方向来前进，但是却冲到了南下车道，而且机车还掉进了这条水沟里头。有没有可能是擦撞车祸发生的？可以看到的现场没有留下任何的刹车痕迹，而且机车零件也没有喷飞，警方研判应该是自摔。男子当时呢是连人带车摔进水沟里头，可以看到地面还留有大片血迹。他的死因是因为头颅破裂，而女子呢则是在他一公尺外的水田里，脸部朝下窒息死亡。水沟的深度有一米，但是黄姓男子是趴在机车上，警方认为他有挣扎想起身，但是因为伤势严重爬不起来。两个人都没有被攻击的外伤，排除他杀可能。而两个人是在13号晚上9点多出门，一直到隔天清晨5点半被发现沉尸8个小时，不过这段时间并没有烈阳。警方调查发现，41岁的黄姓男子有吸毒前科，是否有用药可能导致精神恍惚。套炸鬼，他这鬼也无看，他要倒翻头，师傅啊，倒退撸出来，才看。到底是为了闪避猫狗，或是恍神自摔雷残，还要进一步调查。只是这一摔夺走两条人命，让家属难以承受。记者林俊文、陈思远、SNG 小组彰化采访报道。